谢谢的。其实我刚刚本来我想 cue 一下，就是那个赵胜宇赵博士的这个 open rank， 因为其实我这两天在这里最大的一个感受就是，我在这里看到了就 OSPP 过往的就是一些项目以及项目带出来的人。就昨天其实第一天下午来之后我就特别感动，因为好几个学生找到了我，他们当然现在已经很多是入职到那个阿里，然后那个蚂蚁，他们来这边嘛，然后包括我要 cue 一下陈建斌老师，因为我对陈建斌老师就是除了他那个 CETA 的项目之外印象特别深的，就是我经常看在我的朋友圈里面看到他穿着 OSPP 的那个 T 恤衫一直穿到不能穿了为止，所以昨天他来了之后我就立马给了他两件，然后我就感觉就是这其实也是跟 OSPP 一样，好像是一种传递，一种延伸，然后一直做下去的一种那种不断的一种感染吧。然后其实我在写这个 PPT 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我已经在非常非常多的场合讲过关于 OSPP 的一切，就是其实在座的有很多老师还有朋友其实可能都已经听过，然后我就在想，那我这是第三次参加ApacheCon 了，然后第一次是跟那个当时 Apache 的几个学生一起做了一个线上的一个圆桌，然后到今天再一次来到这里，然后其实我的心情已经非常放松了，因为我在这中间跟很多的这些社区的这些老师还有同学可能就是说我在他们的这些支持下鼓励下，包括 OSPP 在大家的鼓励下感染下，然后不断的去发展起来到现在这样一个局面。然后我就想我再来讲这个东西我要达到什么目的呢？是让更多的人看到 OSPP 吗？是让更多人参与 OSPP 呢？还是说有更多的希望呢？我想可能在今天在这里我可能在讲的过程中我可能会收获一些新的答案。OK， 我今天的这个分享呢，可能就简单的这几个部分，可能更多的是自己的一些感受吧。首先是我们开源之下做什么，或者是开源之下到目前为止我们是打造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平台。然后呢，就简单来说，我非常简单的说，就是说开源之下它将这些不光是国内的学生啊，国内外的大学生、开发者、感兴趣的一些开发者，然后聚集起来，然后呢，在我们每一个项目的导师的指导下，也就是我们的资深开发者的导师的指导下呢，一起来给这些开源世界做贡献。其实这是一个很宏观上的一个意义。当然了，每年的话，我们会细分到就是五六百个项目当中，然后有五六百个学生来做这样子，在做一件很细致的事情，然后聚集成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共同体。那这个就是说，我们其实昨天的时候，有一个就是开发者，他在问我说，你们开源之下是做什么？做 AI 吗？因为 AI 很火嘛。然后我说当时我应该怎么回答？我说 AI 确实很火，然后今年也是学生对 AI 大模型这一块的项目非常感兴趣，最卷的也是那么几个项目。但是其实每年在开源之下里面，我们是有各个领域的这个技术领域的一些项目的，因为本身软件所在发起这个项目的时候，可能更多的是想是支持我们国内基础软件的一个蓬勃发展，还有开源生态的一个壮大。然后所以呢，我们在吸引我们这些开源社区来参与项目的时候，我们并不局限于某一个具体的一个技术领域或者说是就重点的说啊，你一定要说邀请你们来参加这样子。我们是希望更多领域的这些开源社区开源项目能够加入进来。所以说我们在开源之下随着每年的发展，我们有了这么多，当然这是一个我们做的一个缩略图，这么多的社区，这么多的学校，还有这么多的技术项目一起来加入到开源之下。那我开源之下其实已经举办到第五年了，第五年呢，到目前为止呢，是每年还是有很多的这个关注度。那为什么我们这些开源社区还有我们的学生能够说是每年都希望能够参与到开源之下？那随着我们五年的发展，我们是每年差不多固定有一百多的这个开源社区加入参与开源之下，然后呢每年我们会发布500到600个项目任务。在这些项目任务的加持下呢，我们每年会吸引到五六百所高校的这些学生来参加。然后呢，在学生来参加之后，我们的重选学生每个学生承担一个项目，当然配备一个导师来完成这个项目开发的工作。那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开源之下它这个结项的一个标准，我们的要求是说我们学生的这个代码成果是以 PR 的形式合并到社区仓库中的。那这也就是说是这一点其实我
也在很多的场合是重点解释了，就是我们希望这个项目是社区所需，我们也希望学生的这个产出是真正为社区所用，也对自己是有一个一个很更高更远的一个价值的，因为必须成果被接受，那说明它确实是有用，它能够落地，它能够去不断的去延伸迭代的这样。然后呢，那我们开源之下也是设对面向不同的学生设置了不同的难度，有难度稍微简单一点的，然后还有一些就是稍微可能有一点挑战性的这种项目。那我们也是匹配了不同的奖金，8000和12000。同样呢，我们这个在结项之后呢，我们会颁发由软件所签发的这个结项证书。那每年有这么多每年有这么多高校学生，但差不多只有400-500名学生可以得到这个证书。那实践也证明，这个证书其实也成了很多学生走向就是进一步发展的一个敲门砖。那具体展开来说，对于高校学生还有开源社区来讲，他们分别获取了什么？首先对于高校学生来说，他们有这样一个机会能够零距离的去体验一些自己感兴趣的项目，甚至是一些顶级的这样的一些开源项目，像我们看阿帕奇基金会的一些很多项目可能平时没有那么多的机会去着手深入，但是在开源之下的话，可能会有一个把这个门槛稍微降低了，你可能是更简单的能够去接触到这些项目以及一些开发者。然后呢，再就是我开源之下这个项目开发，它可能区别于学生在学校里面做的这些实践项目，它可能是更完整的体验了一套工业级的实践开发，这对于他们后续的去入职到他们的企业，就是真正的深入到就是后面的就是这种项目开发的话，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开端。那这个成果就这个奖金就不用说了，这可能是一种物质激励，但目前来看的话，大家可能除了物质激励之外呢，更看重了往后就是长期的这样一种价值的体现。同样的，在开源之下做了这一个项目之后呢，很多学生他可能是有了这样的机会去留在开源社区里面，当然也是很多开源社区会选择这样的学生留在他们的社区继续进行开发，就后面说的我们开源社区可以通过开源之下来进行人才挖掘，推动项目开发然后呢，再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就是从以开源之下为开端，然后的不断的深耕，然后呢，我们可能对自己的后续的一些发展有了更重要的一个提升。因为昨天我在现场的话，碰到了好多就是2020年、2021年、2022年的这些学生，他们现在都已经毕业了，有的是已经就是可能是要去读研究生，但是有很多也是已经是入职了。当时我每一个学生我都问了，我说你们在那个去面试的时候，在校招的时候，开源之下的这个项目是给你们起到了一些加分的作用吗？他说是的，我这个项目放在第一位。当时而且现在就是很多企业他确实会很看重学生这个开源项目的经历，当时我们放在第一页，就是我记得印象比较深的一个就是就黄章恒，他现在好像是在那个是那个小红书，但当时阿里也想挖他来着，就是因为他当时做了 Rocket MQ 的项目，他说他做了2年嘛，然后两个项目放在第一个，然后当时面试官就非常感兴趣，就跟他聊了很多这些项目，所以说就是一个台阶吧，可能你面前摆了这个台阶你能上去，可能如果少了这个台阶，你可能还要多摸索一阵。对 ，OK。然后从2020年到2024年，开源之下这一路是怎么走过来的，我们可以我在这里就跟大家再简要的回顾一下。2020年的时候其实这个开源之下发起的一个大背景是在软件所2017年的时候其实是提出了开源软件供应链的这个概念，然后呢当然就接下来会做一系列的这个工作，然后一个重点的工作就是关于人才的培养。那通过怎么样的一个方式来培养人才，软件所将目光放到了高校学生上，因为这些潜在的年轻的开发者，他们可能会有就是未来的发展之路，还有他们的价值会更加的深远。那在第一年的时候，我这里用了一个标题是培育土壤撒下了种子。那在我们第一年，我们一种尝试的心态就是与一些就是我们可能当时已经比较活跃的社区，还有就是我们的开发者，还有一些高校老师共同策划发起了第一届这个活动。当时第一年的时候呢，我们是有42家开源社区参与到了开源之下，当时42家开源社区里面有相当一部分是阿帕奇的社区，所以说有一些好的社区它真的是敏锐度是非常高的，可能会有一些机遇，就是大家
可能是共同创造出来，然后再一起参与进来的。我们第一年是发布了388个项目，当时我们在第一届的时候是一种摸索的一个方式，我们每一个学生可以去申请3个项目，那每一位导师呢，你也可以去指导3个项目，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进行。然后我们也设置了中期的考核还有结项的考核，可能就是给在这个过程中可能就是走得更慢一点，让大家去不断地去摸索一下这个过程中是怎样发展起来的，然后说在这个过程中大家的表现会是怎么样，大家的兴趣度是怎么样，大家的能力是怎么样。所以在这一年的时候，就在 这种情况下，我们在第一年的尝试阶段是由国内的100多所高校的将近300名的学生参与进来，然后呢我们最终是在397份申请书里面中选了185份，最终的结项是151个。在一个尝试的阶段，当那时候我们的要求可能是没有那么的严格，然后只是说我们导师觉得这个学生不错，做的成果也 OK， 那我们就这个学生 OK， 那我们就成功结项。我们是一种鼓励式的一种方式来推动学生来参与到这个活动中来，参与到开源中来。然后到了第二年的时候，这个第二年我是用了一个破土而出，因为当然第二年的发展态势非常的迅猛。我们第一年就是在这样的一个尝试的一个阶段取得了这样一个小小的一个成果的时候，没想到被大家都看到了。然后在第二年的时候，我们的开源社区的参与数量一下子迅猛增长到了109个，然后当时我们发布项目的时候，大家是有需求就可以上，并没有对这个项目数量做过多的限制，所以有877个项目。那同样的是学生的参与数量也是有了一个飙升。然后最终我们也是在这个过程中不断的去摸索怎么去更好的去管理这整个活动的一个运行。我们也上线了我们的管理系统，当然这个系统也是在还是在不断的这个优化成长中。然后呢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的重选和这个结项的成果都还是维持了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水准。然后因为也是这一刚刚我在前面有讲到，我们其实也是这两年的时候，我们的很多学生这些突出这些取得一些成果的学生，他们现在毕业了，已经也是有一个不错的一个发展。其实往往是在这种尝试的阶段，我们可能会收获意想不到的一个成果。然后到了2022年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我是用了一个开枝散叶，确实我们的种子撒下来了，我们就小树苗在新的一年里面长高了、长大了，然后再一年它长出了很繁盛的这个叶子。那在这个情况下呢，而且结合我们当时就是我们国内这个开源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大背景，其实这个不需要说的，在座的各位肯定都知道我们的发展态势是非常好的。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我们对这个活动也是做了一定的调整。首先呢，我们是希望我们能够有一些更那个什么更精准的一些，或者说是一些更好的，然后更完美吧，这样子的一个结果能够出来，那我们就从活动规则上调整为，就是说我们导师从也同时指导3个学生，并为只能指导1个学生，做一个1对1的一个指导。然后呢，最难度也做出了这个调整，以及我们对上线项目的这个数量、质量以及结项标准都有了一个调整。结项标准就是我们以 PR 的形式合并到社区仓库中才 OK。那在这一年，我们依然是有100多家的开源社区加入，然后上线了500多个项目，然后学生也是维持了原有的热度。然后就是从这一年的时候，我们有更多的国外的学生也加入了进来，然后那个对这个学这这个因为项目的数量的降低，使学生的之间的这个竞争力可能也更加的提升了。但是也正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大家可能对于选择这个开源项目有了一个更好的一个判断，因为我们在发项目的时候并不是漫无目的的在发，而是更加有这个对难度、对这些它的需求有了更多的要求，所以我们学生可能会更加方便的，或者是更加就是有效的去找到自己感兴趣的这个项目或者想做的项目，以及自己可能一直想要联络的一些导师，也就是我们社区的开发者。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最终是有这一年的时候，我们就统计出来这个比较准确的 PR 嘛，然后就是有984条 PR 合并到了社区的仓库中。当然了，在这之后我们也是有关注，然后学生的这些成果也是随着社区的不同那个新版本的发布，也是在不断的迭代的。也正是因为这样子，我们学生很多成为了他这个开源项目的一个维护者，这其实也是一种延续嘛，对吧？传递。OK， 到了2023年的时候，我们开始就是
感觉是 有在收获一些这种果实的感觉了，就是在其实也在这一年，我们就是不管是我们的开源社区也好，很多的就是我们的一些开发者，还有更多的就是我们的这些企业，特别重视开源的这些企业，都非常的希望跟开源之下有了进一步的合作。那同样的，对于学生来讲，也是在收获自己的这个果实。那这一年的时候，我们也是还是对这个项目的数量啊、质量啊以及要求啊，都有了就是保持了一定的这个难度的这个要求，然后呢，这种情况下依然是有这样的全国世界各地的这些学生来加入进来，在这一过程中，我们也是感受到了不同社区以及不同学生的这个差异性。大家可能在整个的这个开发过程中，然后以及在开发的这个成果的体现上，都有不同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当然，这也是我觉得也是开源的一种魅力，它将这种差异化，就是非常非常开放的展现在了大家的面前。然后就到了我们今年，那今年是我有三个关键词，就是质量提升、延伸。其实我也是刚刚有一直在提到这个延伸，其实这也是我们希望在开源之下，在接下来举办的过程中，每一年的这个成长中能够做的事情，并不说是一个阶段性结束就结束，我们希望是把这个成果不断的去延续下去。然后今年的话，我们是现在正在进行中的是项目开发阶段。那今年是有168家开源社区加入进来，那学生的话也是还是就是2000多名的学生来竞争500多个项目嘛，然后进那个挑战性还是不小的。那今年是有518个重点学生，今年的中选率还是蛮高的。然后的话，因为今年普遍的反应的话，就是学生的这个项目的难度相对来说会稍微高一点点，然后就是我们在跟社区去做这个沟通交流的时候，包括一些导师在做交流的时候，目前来看的话，学生可能就是需要更多的时间去学习。当然了，这样的话，他们可能就更多的去能够更多的去期待我们今年的这个成果的这个体现。当然，这也是我非常关注的一个事情，我也希望今天能够有非常非常好的这个成果。包括就刚刚赵博士讲的，就是 OpenRank 这个页面的上线，这个我觉得就是一个非常直观的一个表现，就是这种期待就带着我们可能是就是步履向前的走。然后我们预期今年可能会有450家的这个几项项目。 OK， 所以说总结我前面讲的话，我感觉就是开源之下，它是在蜿蜒向上的不断的前行的。然后我觉得这条路可能会非常漫长，接下来我们也会是一步一个脚印的这样子不急不躁的走下去。然后是就是我想就是重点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开源之下过去这么多年，我们的学生或者是我们的开发者参与到开源之下，对于他们来说是什么。首先是这个成果和成长的延续，成果就是我们每年的这些代码被收录到，就是收录到社区里面去，然后他们在不断的迭代，然后这样子，就是对社区的发展是有帮助的，对自己的发展是有帮助的。那其实从我们开源之下学生参与到从第一届开始参与的时候，到一直到现在，其实有很多不止一届的参与的学生，那这些学生可能在结项之后，他继续在社区里面发展。他以阿帕奇为例的话，有很多学生是 committer， 然后2年的时间又成为PMC member， 这样子都是有的。因为好像现场在座的应该也是有这样的同学。然后还有就是说有些学生基于开源之下的项目成果发布了一些被国际期刊收录的一些论文。然后再就是一些身份的转变，我们的学生他在前两届他参与开源之下，然后接下来会以导师的身份来指导新的学生来参与，然后呢或者是发起了自己的开源项目，然后带着开源项目可能带领更多的学弟学妹一起来参与他的项目，参与到开源中来。然后这个我举了个例子，黄章恒正好是因为他之前是在那个 RocketMQ， 后来又是在那个 SofaStack， 都获得了比较不错的这个成绩。然后就是再就是大家带着开源之下的成果能够站到更大的这个舞台，像这个是那个 CETA 的那个尹祥坤同学，他现在好像也是在做 CETA 的那个项目，还在继续在做。他去年他是带着自己开源这样的成果，然后在云栖大会上做了分享，好像今年还会再做吧。然后再就是有一些学生的他的那个成果会变为课程，
然后作为课程，然后去做更多的这个分享，还有就是说他们自己的成果就加入到这种这种研讨会，就是比较权威，就是比较这种科研性比较强的这种研讨会中来。还有就是说是大家可能会比较关注的一些实习就业这样子，就其实我刚刚前面也有讲到嘛，就是大家就是确实自己的项目履历给自己的这个就业带来很大的一个加分，当然很多的也有很多 boss 直聘的机会，也有很多就是这个老板们就是再看看自己下面的这些项目里面研究生比较好，然后就直接发出了这个 offer。 因为我昨天在现场聊的时候，应该当时聚集了有五六个学生吧，他们好像就是直接就是提前的进入了人才库里面去，所以比较特别的顺畅这样。然后就开源之下本身也是在做一些更多的努力，就是说希望通过某各种各样的形式使这些学生还有这些开发者让更多的人看到。开源之下他开辟了一个个人专访的专栏，还有就是一个项目经验分享的专栏，通过文字或者声音的方式记录下来并且传播出去。那这些记录可能对学生本身来说是一种鼓励，同样的对于想要参与进来的人来说也是一种吸引力。然后我们也是以之前的时候我们是以文字的形式来进行这个专栏，然后我们现在目前也在用这种播客甚至是那个视频专访的形式来进行。然后我们昨天在现场我已经预了很多稿了，就特别希望今年能够有不一样的这个大放异彩的机会给到更多的同学。然后再就是我们从线上也走到了线下。其实我们在线上这几年我们在线上做的时候其实已经做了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连接，但是呢我们想的是怎样是不只是让大家看到我们也可以看到大家，也是以然后更加直接的听到大家的声音。于是我们就是做了一个尝试，然后就做了并不是那种特别官方的那种活动，我们就是自发的然后去走到各个校园里面去。其实我们很多的这个校园型的活动都是学生他们主动的发起来的，然后就是我们一起联合然后走到看这些高校里面去。我们其实从去年到前年到今年已经走了什么像北大北邮啊南大啊南大呀南航，然后还有就是吉林大学西北工业大学复旦大学等等等等，然后现在也是还有很多高校在我们的列表里面去。我们就是尽我们所能，我们能多走几步就走得更远一点。然后还有就是我特别感触特别深的一点就是说开源之下它并不是只有自己的力量，这一点对我的就打动我的这个点非常非常深。包括今天上午我听了那个大花跟波波的那个分享，然后就是波波最后写了那一段话，就是 from community for community。 这个其实虽然开源之下它并不是一个独立的社区，但是它给我让我感受到了这种很浓烈的一个氛围。像我这边其实是列了几张图，就是当时我们的就是小大花还有就是波波还有就是江宁老师他们在其他的会议上面，他们就是他们其实是在现场已经做了这个事情，然后传图传给我的，我才知道有这么回事儿。就我觉得特别特别的感动，我觉得这是一种力量，不是光是一种情感，这更是一种力量。我觉得可能就是因为这样子大家可能会把好的事情传播到更远，让更多的人知道，然后让更多的人参与进来。然后再就是这个呢是哎呀这么多，这个是我们这几年来就是很多从开源之下毕业的学生，我摘录了一部分他们说过的话。其实可能开源之下高校对于学生可能是一种学习上的一个起点，但是对于开源之下对于他们来说可能是更多的是一种实践的一个起点，然后就是或者是更加具体的说是走向开源的一个起点，走向开源的一个入口，然后接触到更多的这个更广袤的这样的一个开源世界的一个入口。然后其实我最后呢就是我说这么多，我非常我想非常自豪的讲开源之下确实现在就是国内的影响力最大的这样一个开源面向高校学生的开源活动。当然这一切都离不开各方的这个力量，我们是向着这样一个目标，我们是
是希望使社区凝聚人才，使人才使开源塑造社区，使社区凝聚人才，使人才服务产业。我们希望在这样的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当然这种方式很多，而且各界都在努力的去通过有各种各样的这样的活动，大家都在努力的去来营造这样的一个良性循环。然后我想说，我们现在初步确实已经做到了，当然这条路还是非常漫长的。如何做下去，怎样做得更好，那可能是更加值得我们去不断思考的一件事情。所以说，总结下来就是说，我们觉得我们现在是在做一件非常基础的事情，因为这件事情是必须做的，但不是所有人都能做到的，因为基础的事情其实是最难做的。我们希望能够一步一步的把这件基础的事情做好，然后再就是。开源社区的力量，我把它放在了一个 C 位。开源社区的力量是无穷无尽的，也是支持我们能够不断走下去的一个巨大的一个力量。然后再就是，我们在不断的前行发展的过程中，我们是会积极的去拥抱各种变化。我们也希望有各种力量，各种这个团队能够一起来做这样一件事情，共同打造这样一个好的平台。OK， 那这个是开源之下的一个官方的联络方式。啊，我们的公众号，我们的小助手那个微信，就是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都可以平时关于开源之下的问题，都可以从这里，去得到解答。OK， 这是我的联系方式，非常感谢大家。然后就是我还是最后想说一句，就是特别感谢就是阿帕西看这个机会，因为我这样一个会议让我感受到了一种很包容、很开放的一个气氛。让我能够说是非常的不会心跳加快的站在这样一个地方去跟大家去说这件事情，很坦诚的来讲，也可以很自豪的说出来我们取得的这样的一个成就。好，谢谢大家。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想问的？我第一个。等一下啊。其实因为我参加开源之下做导师的话应该有三年了嘛，其实每一年的调研的话，我记得我每次都会留一个言，就是说能不能把开源之下的报名再往前挪一下。因为我觉得就是说从这几年的一个感受来说的话，是学生他也越来越有准备了，他就准备好说我要应对开源之下，因为他会在之前可能对这社区他已经有初步的调研了，然后他对这个社区有一定了解。因为开源之下推广了这个，我感觉是在学生投入到开源的这个行业中吧，就是说已经把它推广开了。推广开之后，每一届他可能先去，在去年的时候可能他就已经联系上了这个社区，然后跟这个社区有一定的一个交流，然后他可能已经做了充足的准备，所以我们的题目可能就因此越来越难一些了嘛。那我需要的一个周期可能是要相应长一点，按现在来说应该是6月21号的时候公布一个最终入选的一个名单，然后开始到9月30号的时候可能就是一个结项的一个时间了。那这个时间呢，我觉得可能是不太够，对一些就是说比较难度比较大的一些。请问这个是问题还是表述？问题。好，谢谢。就是希望就是说把这个报名的时间往前拉一拉，然后开发的时间长一点。你们能回答这个问题吗？可以。其实我们对这个时间的这个考虑，我们也是前两天还在讨论，我们可能会明年会做一些调整。但是项目开发的时间我们目前可能不会做调整，但是对于这个就是报名的时间，我们会，因为我们也结合到了就是这几年同学们报名的这个现状，大家都是死线战士。就因为所以说我们好像在前面铺垫的时间太长了，我们可能会把这个时间就是压缩一下，然后可能会有一个就是给更多人机会的一个那个，就是好比说有一些项目流掉了，然后可能会有一个补差的这个时间。当然您说的这个的话，我觉得也是一个需要重点考虑的一个点，确实是难度每年是有所提升的，可能需要更多的时间。那我们可能会把这个时间更多的是放到，就是我们如果把这个时间报名时间压缩的话，我们那个重选的那个名单可能公示就会早一点。那我们希望就是在这个正式开发的这个时间跟就是预热期嘛，能够有更多的一个准备，可以把这个东西放在这里这个时间里面。对，那个谢谢啊。我没有，没有，没有，没有。
对，我负责，对，我蚂蚁开源当然给了我们很大的支持了。对，我想用聚天下英才的公司的这个建设太厉害。好，谢谢。